小虎的出租屋里下起了红包雨，而且每张还都是百元大钞。他朝着钞票掉落的方向看去，却发现柜子敞开一个黑色的洞口。他连忙起身查看，结果顿时被吓得合不拢嘴，因为原本存放杂物的柜子现在被百元大钞塞得满满当当。这些钱到底从何而来？贫穷的大学生婴儿有些摸不着头脑。突然他的女朋友金花叫住了他，婴儿想要分享这件怪事，可刚准备开口，金花却一把按在他头上。啊哒，もう大丈夫みたいだね。金花没有理会婴儿满脸的问号，却把一份三天的学习笔记塞到他手里，然后就和同伴匆匆离去。婴儿愣愣地站在原地，想起昨晚还和女友相拥而眠，早上女友却诡异地消失不见，他恍然大悟，这些钱一定是女友给他的惊喜。婴儿点了一份曾经舍不得吃的猪排饭，庆祝自己年纪轻轻傍上富婆。突然铁哥们走了过来，还用他的饭卡点了最贵的套餐。婴儿刚要发作，却没想到朋友先发火了。朋友说他帮婴儿打了三天的工，自己只让他请一顿饭已经很够意思了。婴儿赶紧掏出自己的手机，的确和朋友说的一模一样，可是时间对不上啊。他连忙叫住朋友，问了个白痴的问题。ね、今日って10月19日だよね。は？今日は22日だろ。ほら、早く食券買ってこいよ。婴儿点亮手机屏幕，上面的确显示是10月22号。这下婴儿彻底懵了，他记得女友来的那天是18号，怎么一觉醒来就变成了22号？再想到柜子里的那些钞票，难道在这消失的三天里自己去抢银行了吗？就在这时，警察偏偏找上了门。浦島エイジ君，警察只是来调查一件案情，婴儿却显得有些心虚，因为警官的问题正是过去三天他在哪里做了些什么。警官掏出一张照片，说这个女人在19日失踪，并于21日在荒郊里找到了尸体。婴儿顿时一脸茫然，连忙问这和他有什么关系。15年前と全く同じなの。一旁的女警告诉婴儿，死者的手指被切断，耳朵和皮肤一起被扯了下来，而且尸体上遍布凌辱的痕迹。更重要的是，死去的这个女人叶子是个妓女，这和15年前自焚的杀人犯作案手法完全一模一样。あなた、殺人鬼LLの息子よね。难道就因为这个怀疑自己？婴儿非常不服，而助手放出的一段视频让原本一脸激动的婴儿瞬间冷汗直流，因为视频里和叶子约会的男人正是他自己。男的。而女警接下来的话更让婴儿怀疑人生。畑葉子はお前の彼女だよな。由于并没有直接的杀人证据，警察调查后只能放他离开，自己只是个大学生，怎么可能去杀人呢？他掏出手帕擦去脸上的虚汗，想着一定是警方哪里搞错了。突然他摸到手帕里好像裹着什么，他疑惑地打开手帕，里面的东西却让他头皮发麻。回想起女警刚刚的问话，这只耳朵的主人难道是叶子？难道自己真的是个杀人犯？与此同时，助手建议立刻逮捕婴儿，可女警却说她一定不是凶手，因为这么残忍的杀人手法，凶手肯定是一个心思缜密且大胆的人，这和婴儿根本八竿子搭不到边。但凭借多年办案的直觉，女警觉得此事必定和婴儿有所关联，他们决定对婴儿展开调查。回到家里，婴儿看着耳朵陷入了沉思，他很纠结要不要交给警方，可突如其来的门铃声把他吓了一跳，女朋友金花来了。他赶紧把耳朵藏进柜子，一抬头却被另一件东西吸引了目光。他赶紧拿出来查看，却顿时瞪大了双眼，这是一根涂满番茄酱的棒球棍。还没等他仔细观察，金花已经走进房间。婴儿赶紧把球棍放回原处，敷衍着自己只是在收拾房间。吃饭的时候，婴儿有些心不在焉，他想和金花说自己可能是个杀人犯，可话到嘴边又咽了下去。直到和金花告别，婴儿陷入了回忆，原来自从父亲变成了杀人犯，孩子们再也不愿意和他玩耍，还用粪水往他身上泼，家门口被人写上大大的死字，诅咒的话更是贴得密密麻麻。终于在一个稀疏平常的午后，母亲不堪其辱选择上吊自尽，墙壁上则留下母亲临终前的遗书。从那以后，过上普通人的生活就成了婴儿最大的愿望，他像是为父亲赎罪一般，在朋友间扮演着小丑的角色，只是为了合群。可金花和所有人不一样，一次朋友聚会上，婴儿灌了一大桶可乐博大家开心，可气泡的冲击让他忍不住吐了出来。没有人在乎他的感受，在大家欢声笑语的时候，婴儿只能独自躲在角落。这时金花来到了他的身边，他告诉婴儿自己不喜欢瞎胡闹，而且十分理解他勉强配合的辛苦。婴儿会心一笑，在金花身边他感到前所未有的放松。金木犀だ。本当だ。私大好きなんだ。甘い香りがいいんだよね。一边是虚伪的应酬，一边是真实的自己。随着两人目光的交汇，金花笑了，婴儿也笑了。
可金花对他越好，婴儿越没有勇气说出身世，他害怕金花会因此离开自己。都是因为这些凭空出现的钞票，婴儿把柜子里的东西统统拿了出来，他把钞票整齐地摆放在一起，整整3000万，他一辈子也没见过这么多钱。还有一部手机，但却没有密码，无法打开。此时一个钱包引起了婴儿的注意，他打开钱包，里面有一张图书借阅证，翻到卡片的背面，上面却赫然写着自己的大名。他突然反应过来，如果这是自己的借阅证，那么查询借阅记录就能找到更多信息。他匆忙跑到图书馆，在电脑上插入借阅卡，果然有借阅记录，只是屏幕上的每一行字都让他感到害怕。每一本书的内容都是关于精神疾病的，强烈的恐惧让婴儿忍不住吐了出来。他断定自己有双重人格，再联想到今天发生的一切，请求朋友帮忙3天的代班，女警口中自己死去的女友，还有那只藏在口袋里的耳朵和带血的球棒，婴儿几乎可以断定另一个自己在自己不知情的时候杀了人。为了确定自己的病情，第二天一早婴儿就跑到养父母家询问自己有没有性情大变的情况。养母被这没头没尾的话问懵了，他表示婴儿从小到大都是个乖孩子，甚至连叛逆期都没发生过，看着养父母开心的笑容，一点也不像说谎的样子。如果自己真的有双重人格，那么自己的养父母甚至是女朋友为什么都没有发现呢？或许真的是自己想多了。婴儿和养父母挥手告别，只是他没注意到一个女孩正透过窗户窥视着他。婴儿决定解开自己身上的秘密，他把另一个人隔称为 B1， 再根据图书借阅的时间判断自己至少在一年前就生病了。他把已知的信息记录下来，然后尝试打开 B1 的手机寻找更多的线索。突然这个手机打来电话，虽然婴儿被吓了一跳，但还是接通了电话。电话那头约婴儿吃饭，没等他拒绝就要来家里接他。没办法，婴儿只好把现金和球棒先收拾起来，可只是偶然的一瞥却让婴儿发现了天大的秘密。一台小型摄像机静静地躺在角落里，如果不是打开柜子，婴儿永远都无法发现它。他将摄像机取了下来，并拔下了相机的储存卡，迫不及待地读取里面的内容，发现自己的生活统统被记录下来，白天自己和朋友的交谈，晚上一个人的自娱自乐，甚至还有和女友的相处时光。突然婴儿的脑袋轰然炸开，这个 B1 在监视他的生活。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了急促的车鸣声，婴儿被吓了一跳，但精彩的视频让他无法分心，手中的鼠标快速滑动，同时大脑也飞速的运转，可门外的车鸣声却更加急促。他只好合上电脑，把 B1 的手机揣进口袋，走到阳台先稳住对方。可当他看清对方后，却吓得彻底站不住了。遅いよ。どんだけ待ったと思ってんだよ。早く降りてこいよ。想要和这个风俗的女人打成扑克，只需要刷一下这张小小的卡片，不仅不用花一分钱，而且还有各式各样的美女可以随意挑选。这就是日本上流社会的入场券。可刚刚得到卡片的小伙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因为这张卡片原先的主人就绑在对面的椅子上。男人曾是老大最信任的干部，却偷了老大的钱出去挥霍，对于这样的叛徒，老大自然要给他一些教训。小弟掰开男人手指的同时，老大也选好了趁手的刑具，冰冷的铁器触碰到男人炙热的肉体，也吓得他开始剧烈颤抖。小伙害怕的已经不敢再看，老大却诡异的大笑起来。マジだと思ったか。原来只是吓唬他而已，小伙也跟着大家笑了起来，但很快他就笑不出来了。その通り。マジだよ。小伙已经被吓得压麻呆住，可老大却对他越发尊敬，因为这个名叫婴儿的小伙是杀人魔八野真一唯一的儿子。比起他父亲的手段，老大觉得自己还是个小学生。他告诉婴儿，杀人魔绝对是一个好人，因为在古代拷问可以帮助人洗清罪恶，而那些出卖身体的女人就是在犯罪，所以他父亲是在替他们赎罪。但他对叶子的死却感到愤怒，因为他觉得这样的女人不配被救赎。原本婴儿已经被吓破了胆，可听到叶子的名字却瞬间冷静下来。不久前小伙查出自己患有双重人格，另一个人隔壁一就是这些混混的一员，老大口中的叶子则是壁一的女朋友。而他之所以来参加这场血色宴会，就是为了弄清叶子的死因。可老大邀请婴儿也是有原因的，而这才是这场宴会的重头戏。原来在10月19日那天，两个蒙面男袭击了他们的运钞车，车上的6000万全部被洗劫一空。明明势力滔天的帮会却至今都没有抓到劫匪，两个人抢了6000万，那每人不就能分到3000万吗？突然婴儿想起放在家里的钞票，那些钱的总额正好是3000万啊，这些钱肯定是 B 一抢的。婴儿已经开始慌了，老大说他已经找到了线索，运钞的线路只有几个干部知道，所以可以排除是外人所为，那么劫匪现在一定就在现场。老大一一扫过众人的脸，
婴儿却不由自主地低下了头，这也让老大心中有了答案。可他却装模作样地说，在袭击事件发生后，只有叶子形迹可疑，他怀疑叶子也是那两人的同伙。可无论他怎么折磨叶子，叶子都不肯招供。这时一个好事的小弟抖了个机灵，说这人该不会是叶子的男人吧。婴儿都快哭出来了，能让叶子拼命保护的人除了他还能是谁呢？老大似乎很享受这场猫捉老鼠的游戏。只见他缓缓掏出叶子的手机，在查看案发当天的通话记录后，发现叶子只和一个人频繁联系。他决定立刻拨通电话，当场抓住这个叛徒。小弟们立刻拍案而起，对着叛徒一顿拳打脚踢。老大也挑选了一把榔头，准备对他处以极刑。可婴儿刚松了一口气，叛徒的遗言又让他紧张起来。叛徒说他只是在和叶子睡觉的时候，把帮会丢钱的事告诉了他而已。他抱住老大的腿，哭着说叶子还有别的男人，那个人才是真正的叛徒。そんなことは全部わかってんだ。原来老大已经猜到手机里的重要信息，肯定已经被人删掉了。而他之所以要演这一出戏，是想从叛徒口中套出更多线索。因为人在恐惧中是绝对不会说谎的。で、誰なんだ？想到这些人残忍的手段，婴儿的手指肯定是保不住了。可叛徒憋了半天，却并不知道那人是谁。原来他只是乱咬罢了。婴儿长舒一口气，这场经历对他来说太过刺激。见问不出什么有用的东西，老大放下了手中的榔头，可下一秒却拿起了一把更大的铁锤。小弟们一拥而上，老大则瞄准了男人的裤裆，因为被女人欺骗的男人也要受到惩罚。刚刚死里逃生的婴儿还没回过神来，就陷入了更大的麻烦。从前形影不离的死党，现在却对他避之不及，就连同学们也变得十分诡异。直到婴儿看到新闻才明白，之前的杀人案已经登上热搜，现在所有人都知道他是个杀人犯的儿子，而相同的作案手法让人不得不怀疑他就是凶手。更让婴儿难过的是，自己的正牌女朋友金花偏偏就站在自己面前，委屈痛苦一下子涌上心头。于是第二天一早，他便向金花提出了分手。もう飽きちゃったんだよね。もともと京花ちゃんと遊びだったし、ぶっちゃけ付き合えれば誰でもよかったんだ。ああ、何？ただやりたかっただけっつうか。金花被气跑了，婴儿瘫坐在地，嘴里却不停地说着对不起。其实昨天在婴儿最无助的时候，金花一直陪伴在他的身边，只是金花的陪伴却让婴儿明白自己就是颗定时炸弹。他害怕自己还会变成 B1， 更害怕 B1 会伤害金花，所以只有离开他才是真正的保护他。同时他也下定决心一定要查出事情的真相，还自己一个清白。根据警方提供的监控视频，婴儿来到 B1 和叶子约会的餐厅，他叫住服务员，希望从对方口中打听消息，可服务员没给他一点好脸色。杀人犯的儿子就是过街老鼠，婴儿很知趣的结账走人。可就在掏钱的时候，那张小小的卡片却引起了他的注意。他激活卡片，首页便是各型各款的漂亮女孩，软件设计的十分简单粗暴，叶子的照片还挂在上面，耳环也确实就是自己家里那只。婴儿继续滑动，一个女人却引起了他的注意。放大女人的图片，发现她佩戴的耳环居然和叶子的一模一样，或许这个女人知道些什么。母胎20年的小伙叫了上门服务，可他刚见到女孩就打起了退堂鼓。然而上门的服务员十分热情，已经拿出满箱子的道具，坚持要给他最棒的服务。小伙说其实也没那么着急，但女孩已经解开了上衣。ごめん、カーテン閉めてくれる？はい。可等他挂上窗帘，却发现自己被骗了。小伙醒来发现自己被绑在床上，本以为这女人想谋财，没想到她就是想害命。因为眼前的这个小伙杀了她最要好的闺蜜。几天前女人的闺蜜叶子被人凌辱致死，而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她的男友婴儿。可这个该死的婴儿不仅在警察面前表现得一脸无辜，还和帮会里的人渣打成一片。直到老大送给婴儿一张快乐卡，才让他等到了复仇的机会。何とか言ってよ。可婴儿确实没有撒谎，有没有杀人他真的不知道。原来小伙查出自己患有双重人格，另一个人隔壁一才是叶子的男友。而他之所以叫来女孩，是想调查叶子遇害的真相，因为他佩戴的耳环竟然和叶子的一模一样。谁会相信这种鬼话？每天和不同男人打交道的娜美深知男人的嘴就是骗人的鬼，他将电压调至最大，
只需要轻轻一下就能把这个杀人犯送进地狱。突然桌上的闹钟响了起来，刚刚还要置他于死地的女孩现在竟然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原来婴儿兜里的钱只够点半个钟，而女孩为了不引起帮会的怀疑，只能像平时一样按时离开。本以为再也不会见面，没想到她很快就又和女孩相见了。开心你开心，婴儿刚叫来开锁公司打开手铐，就接到了老大的邀请电话。他拎着两兜子零食赶到现场，眼前的一幕却让他瞬间呆住。椅子上绑着一个浑身是血的男人，等他凑近一看，却发现老大还给他准备了别的惊喜。刚刚还在上门服务的女孩娜美，现在却跪在地上哭得梨花带雨。这是老大的阴谋，这就是一场鸿门宴。可这次婴儿猜错了，老大说他在调查抢劫案的时候无意中发现了这两人的奸情，可这里所有的女人都是他的财产，所以这个男人必须受到惩罚。而这次惩罚犯人的权利他决定交给婴儿。此时的老大满脸兴奋，他早就想见识一下杀人魔的清船，可见婴儿迟迟没有动手，老大的脸顿时拉了下来。英二君啊，集中できないだろう。婴儿陷入两难，如果动手自己就成了共犯，如果不动手这群人一定也会弄死自己。婴儿心中已经有了答案，他拿起最残忍的喷火枪走到了男人身边。娜美爬过来向他求饶，可他却一脚把他踹翻。婴儿做了一个最错误的决定，却也是最正确的决定。不多时娜美找上了他，可他非但不是来报仇的，反而对他表示感谢。娜美说虽然脸部被烧伤，但也帮男人封住了伤口，要不然他早就大出血而亡了。婴儿有些不好意思说他不过是在调查叶子死因时碰巧在漫画中看到了这个方法。娜美怀疑眼前的婴儿并不是婴儿，因为叶子对婴儿无比崇拜，到死都相信婴儿会救他出来。英二君は私に約束してくれたの。他口中的婴儿那么有魅力，怎么可能会是这副呆样？可这也让他相信这个婴儿并不是凶手，那么凶手就只能是那个怪人。原来在叶子失踪的那天晚上，他们曾经通过一次电话，叶子说他接待了一个怪人，这人每次付完钱却什么都不做，随便聊聊天就让他离开。但这一次叶子却再也没有回来，那赶紧去找这个怪人啊。婴儿有些疑惑，娜美却告诉他这是不可能的，因为想要找到这个怪人就必须拿到老大左井手中的客户信息。可左井的皮肉生意之所以那么顺利，就是因为客户中有无数的高层干部，为了保护这些人的隐私，全部客户信息都由左井亲自管理。事情到此陷入僵局，两人也没有太好的办法。可让他们没想到的是，警花帮了他们大忙。这段事发前的监控视频足够可以用来怀疑左井，于是便把他抓进了警局。而这一幕刚好被娜美看到，这种机会不会再有第二次了。婴儿乔装打扮潜入夜总会，利用娜美提供的工具顺利打开了左井的房间。在左井的电脑中，他找到了写着客户信息的文件，然而这个文件却是空的。不仅如此，所有的文件也都是空的。婴儿彻底懵了，放风的娜美也懵了，更可怕的是刚刚被抓走的左井竟然被放了出来，他背后的势力连警方都无可奈何。他们的计划失败了，娜美叫婴儿赶紧逃跑，可婴儿已经走不了了。两个混混堵住了原来的出口，他想从窗户跳出去，可窗户上却装了防盗网。他赶紧向娜美求救，然而娜美却将他抛弃了。我没娜美桑。一转眼左井已经到了门口，婴儿还在做最后的挣扎。就在左井即将开门的瞬间，一个小弟叫住了他，有人在大厅里放起了烟花，现在楼下已经是一片混乱了。制造混乱的人正是娜美。左井暗骂一声晦气，便准备过去处理，可他没走两步却停了下来，因为刚刚开门的钥匙上沾满了胶水。左井立刻反应过来他的房间里有人，他带着小弟冲进房间，奇怪的是这里连个人影都没有。飘动的窗帘引起了左井的注意，他上前查看，发现防盗网已经被人破坏，他立刻派人去追，那人肯定还没走远，但他怎么也没想到婴儿根本就没走。婴儿对娜美表示感谢，但娜美根本不是为了帮他，他做这一切都是为了叶子，因为叶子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人。原来娜美在找工作的时候认识了左井，起初左井跟他说只是陪男人聊聊天而已，后来他才发现根本就不是这么回事。他想要离开这里，左井却对他拳打脚踢，还用家人威胁他。从此娜美变成左井赚钱的工具。在一次服务结束后，娜美想要一死了之，就在这时他认识了叶子。叶子告诉他只要活着就还有逃出去的机会，也教会了他在这里的生存法则。从那以后他学着叶子的模样，挂上虚伪的笑容，等待那虚无缥缈的希望。这天在娜美准备去工作的时候，叶子摘下自己的耳环送给他，他说白三叶草代表着希望，可娜美却不敢接受，因为这对耳环是婴儿送给他的。
人で幸せになろうね。回到家里，婴儿看着耳环，心中五味杂陈。他没想到碧玉对叶子那么重要。突然，一段新闻引起了他的注意：杀人魔八野真一在4月20日自焚谢罪。那碧玉的手机密码会不会就是父亲的忌日呢？他立刻输入密码0420，手机竟然真的被解开了。他打开和叶子的聊天记录，终于找到了这个怪人——帝东大学的教授白灵正人。他明明是个日本的精神小伙，却把中国古代酷刑研究到极致，先在脸上铺好一块毛巾，接着用水锁住毛孔让犯人无法呼吸，这是大名鼎鼎的水刑，接着把犯人吊向半空，利用下落的冲力撞烂犯人的五脏六腑，这就是和水刑齐名的吊刑。犯人的反应让他很是满意，于是他决定用最残忍的绞刑结束他的生命。他把小伙放下问个清楚，然而下一秒，一颗子弹穿过了他的胸膛，这个变态最终被警方抬走。可死里逃生的小伙却没有一点劫后余生的喜悦，因为警花这果断的一枪和他策划的有些出入。这个看起来有些呆傻的小伙婴儿，实际上是一个多重人格患者，而另一个人格碧一却是个心狠手辣的亡命之徒。几天前，碧一的女朋友叶子被人凌辱致死，而所有的证据却指向了男朋友碧一，可这就让毫不知情的婴儿莫名其妙地背上了人命。但通过碧一的手机，婴儿已经锁定了真正的凶手白灵。他来到白灵的工作地点，可刚准备潜入，就和对方撞了个满怀。更让他没想到的是，对方不仅认识他，而且和他还是共犯，但他们犯下的是另一起案件。私たちが犯人だって。白灵认识碧一的时间并不长，所以没有怀疑婴儿的身份。而通过白灵先生的解释，婴儿这才明白碧一在下一盘大棋，叶子是被骗来的失足少女，而白灵先生则是他的顾客。万万没想到，碧一突然出现，还把白灵一顿暴揍。但白灵和叶子见面其实也不是为了那事，原来他的女儿和叶子有相同的经历，而且在15年前就被残忍的杀害了。多年来他故意接近犯罪组织，就是为了搜集证据并捣毁他们，这和碧一救叶子的想法不谋而合。于是碧一制定了一个完美无缺的捣毁计划。他得知左井正在和更危险的毒贩进行交易，便和白灵一起抢劫了左井的运钞车，想利用毒贩捣毁左井的皮肉生意，从而救出叶子以及更多无辜的少女。可偏偏在他们计划成功以后，先行离开的叶子被左井抓住，后跟上的白灵看到这一幕就赶紧报告给了碧一，可碧一却告诉他先不要声张。在之后就传来了叶子的死讯，这么做的原因谁也不清楚，可不管背后有什么原因，叶子的闺蜜娜美已经看不下去了，如果白灵第一时间报警，那么叶子可能就不会死。他要求白灵立刻去警局自首，得到婴儿的允许，白灵先生拿着钱就出发了。很明显叶子是左井杀的，柜子里的钱也找到了答案，只要白灵先生去警局说明情况，这一切就可以结束了。可偏偏这时出现了意外，婴儿的手机打来电话，对方正是碧一想要摧毁的左井。左井绑架了婴儿的女朋友金花，限他1小时内把钱还回来。原来左井一直在暗中调查婴儿，直到发现婴儿给叶子买的耳环，才确定婴儿就是抢钱的劫匪。为了救人，婴儿把白灵先生叫了回来，带上自己家里的3000万，匆匆赶往了左井的所在地。可就在等红灯时，偶然的一瞥，那代表希望的白三叶草映入眼帘。他知道碧一的做法是对的，左井手中还有更多无辜的女孩。一个大胆的计划在婴儿脑中渐渐成型，他把娜美约了出来，让他在自己送完钱后拍下左井一伙和毒贩的交易现场，等自己确认了金花的安全，就立刻报警将他们逮捕。可娜美却表示担忧，她完全可以用钱换回金花，没必要为他们趟这浑水。婴儿却安慰她一定会成功的，她相信白三叶草会保佑他们。然而幸运之神并没有降临，婴儿如约来和左井兑现，可左井在检查完现金后却一拳把他打倒在地，因为婴儿还偷了一样东西，那就是他做皮肉生意的客户名单。婴儿懵了，他确实去偷过客户名单，可电脑里什么都没有，他又怎么可能偷得到呢？左井不相信他的话，推测婴儿趁运钞车被抢的时候神不知鬼不觉地偷走了名单，这怎么可能呢？自己怎么可能一边抢劫一边偷东西呢？抢运钞车只是障眼法，而真正的目标是客户名单。左井威胁婴儿交出名单，要不然立刻杀死金花。婴儿彻底慌了，他谎称名单就在自己家里，让左井和自己回家去取，可婴儿压根就没有名单。他在家里一通乱翻，不过是在为娜美争取时间。门外的左井失去了耐心，他把婴儿踹倒在地，威胁他赶紧把名单交出来。他只好再骗左井，说只要确定了金花的安全，肯定就会交给他。左井答应带他去见金花，但他的计划却被左井发现了。开着定位的手机被留在了家里，婴儿却被带到了一处废弃工厂。在这里，
婴儿终于见到了金花。在确认了金花的安全后，他跪在左井面前说自己骗了他，他真的不知道名单在哪。可再次被骗的左井非但没有生气，反而笑了起来。他摸着婴儿的头说，自己之所以心甘情愿被你骗，是因为这里是一座刑场。他把婴儿捆在椅子上，用水刑折磨他，接着用吊刑，他要让婴儿生不如死。可就在这时，金花拎着棍子把左井打晕，危机解除。原来左井在快倒婴儿的时候正好砸碎了一个酒瓶，碎片滚到金花的脚下，这才让他摆脱束缚。两人准备开车逃出升天，可就在拿车钥匙的时候又出了意外。以金花的力气怎么可能打昏左井呢？这不过是左井变态的刑罚罢了。如果左井不说这段话，这部剧我就能完结了。可左井告诉婴儿一个更大的秘密，让我还得再更上十集八集。原来左井并没有杀害叶子，真正的凶手就是 B1。 在名单失窃以后，左井第一时间抓住了叶子，可就在他翻看叶子手机的时候，有人开着面包救走了他，而之后叶子就被残忍的杀害。至于叶子到底是怎么死的，左井并不在乎，因为婴儿已经离死不远了。三分，それがお前に残された時間だ。婴儿的生命快要走到尽头，但其实他又骗了左井。警方已经包围了这里，这次轮到左井懵了，他明明已经扔掉了婴儿的手机，警察是怎么找来的呢？ GPS 呀。原来真正的定位藏在那装钱的背包上，婴儿的手机不过是障眼法罢了。他算准左井在拿到名单前根本就不敢杀死他。この勝負、僕の勝ちだ。ふざけるな。お前みたいな腰抜けに俺が負けるわけねえだ。それだよ。お前が僕のことをダメなやつだって思ってるってことも分かってた。だからこそ、お前を油断させることも、お前を出し抜くこともできたんだ。一颗子弹穿过左井的胸膛，左井领了盒饭。 B1 也即将上线，春节加班，女孩每天被母亲强迫喝马桶水，还要吃垃圾桶里的猪食，仅仅是因为不爱她便一直遭受母亲的虐待。她明白父母偏爱更优秀的姐姐，所以能吃饱就会感到幸福。爸爸，あの子臭いからお尻締めてきてくれる？本就狭小的壁橱顿时漆黑一片，女孩按住脖子想掐死自己，却怎么也死不掉。受尽虐待的女孩终于长大，和父亲的关系反而好了起来。她拿起一颗草莓扔在地上，撒着娇要让父亲吃掉，可就在父亲捡起来的时候，口で拾え。いいから私の言うことを聞きなさいよ。金花抚摸着父亲的脑袋，满意的笑了起来。可埋藏在心底二十年的杀意，这才只是一个开始。他策划了一场绝对完美的谋杀，前提是没有这场平平无奇的见面会。这天，金花带着男友婴二来见母亲，俩人翻看着金花小时候照片，聊得甚是开心。可岳母无意中的一句感叹，却让婴二疑心乍起。意识到说错话的岳母，急忙解释金花一直都是个好孩子，但只有婴二明白，他的女朋友金花绝对没有这么简单。原来在逃出左井的魔爪以后，婴二就被送进了医院。可等他再次醒来，却发现自己竟然躺在家里的床上。不过婴儿并没感到奇怪，他知道肯定是 B1 又跑出来了。他觉得那美应该知道些什么，可那美的话却让他更加头大。在婴儿被送进医院以后，白灵先生就去了警局自首。根据白灵的口供，警方确定左井是杀害叶子的凶手，而左井被当场击毙，所以这案子已经结束了。但奇怪的是，从那之后白灵先生竟然失踪了。如果这是和 B1 有关系的话，那就肯定有关系了。这次婴儿很聪明，他首先要确定 B1 去了些什么地方，并不难查。从地铁的行程记录中发现 B1 去过松之丘县，而到了松之丘以后，婴儿立刻明白 B1 去了哪里，一家隐蔽的心理医院。婴儿猜的没错，这里的人对他很是熟悉，很显然 B1 不是第一次来了。这时一个精神病人和他搭话，难道是死去的叶子？婴儿问那女孩叫什么名字，病人却说出了一个令他意想不到的答案。京花讲的。京花怎么可能认识 B1 呢？他掐住病人的胳膊让对方仔细说说，可这也让本就有病的病人变得更加有病。护士安慰婴儿，精神病人总是疯疯癫癫的，叫他不要往心里去。可等他来到诊室，医生的表现也十分诡异。君の名前は？他老实回答自己叫浦岛婴儿，然而医生却挂上职业假笑，说初次见面请多关照。婴儿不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医生却笑着说，来这看诊的可是八野真婴儿。八野真婴儿 B1 沿用了杀人魔父亲的姓氏，
他似乎还对父亲的死耿耿于怀。医生直言 B 一是来治疗双重人格的，可当婴儿问这病该怎么治的时候，医生却沉默了良久，只告诉他这个病不好治。もし君も治療を望むなら、ぜひまたここに足を運んでもらいたい。白灵先生的离奇失踪，精神病人的风言风语，再加上医生这模棱两可的回答，简直诡异至极。可刚走出诊室，更诡异的一幕发生了。雪村さん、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那精神病说的是真的，可这里的人为什么都瞒着他呢？婴儿立刻逃了出去，他给金花挂去电话，问他在什么地方。金花竟然扯了谎，含糊其辞，他到底在隐藏些什么？直到这次和岳母的会面，才让婴儿找到丁点蛛丝马迹。从岳母的口中得知，他们是从一家福利院领养了金花，于是他立刻赶了过去。但没想到，就连院长也对金花的过去一无所知，只知道他们是在金花五岁的时候从一个废弃的水泥管里捡回来的。当时金花的情绪非常不稳定，所以问什么他也不说。院长说的云里雾里，婴儿却好像懂了。一个只有五岁的女孩生活在那样潮湿阴暗的地方，会出现什么心理问题都是十分正常的。他找到那根水泥管钻了进去，体会金花当时的恐惧与孤独。隐约中他发现桶壁上好像写了什么，打开手电筒一看，却瞬间泪崩。这些岁月斑驳的字迹此刻好像变成锋利的匕首，一把一把刺进婴儿的胸膛。他拼命地奔跑奔跑奔跑，现在他只想来到金花的身边。僕はどうしようもないバカだ。いつも自分のことばっかりで、君の苦しみや君が無理してることに全く気づけなかった。それどころか、本当にごめん。君が僕にしてくれたように、君が過去のことで苦しんでるんだとしたら。此时的金花已经泪流满面，婴儿将她拥入怀中，是要成为这个女孩的依靠。金花深受感动，决定向婴儿坦白一切。来到一处破屋，这里便是金花五岁前生活的地方，当时她就住在这个小小的壁橱里。儿时的遭遇更是让婴儿感到窒息，然而此时的金花却一脸轻松，好像这是跟她没有半毛钱关系，因为那些虐待我的人全都死了。这不正是失踪的白灵先生吗？婴儿吓得瘫坐在地，而金花接下来的话不仅解开了婴儿所有的疑问，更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地狱空荡荡，恶魔在人间。这是一场残忍到极致的谋杀。而故事要从婴儿的父亲八野真一说起。15年前，在八野一真的虐杀名单中，金花的姐姐也赫然在列。虽然姐姐看起来品学兼优，背地里却做着出卖身体的勾当，姐姐的死上了热搜。而母亲无法接受女儿的丑事，选择上吊自尽，这也让金花有了逃跑的机会。虽然在水泥管里住了整整半年，但也让小金花第一次呼吸到自由的空气。她发自真心感谢杀人魔八野真一，也变成了杀人魔最虔诚的信徒。在得知她还有一个儿子的时候，她就迫不及待来到了这人身边，因为她想要见证二代杀人魔的觉醒。但和这个魔二代相处久了，却发现他不过是个草包。就在他准备放弃的时候，他发现了婴儿的另一重人格 B1。 起初他以为是婴儿出轨了，后来才发现这人压根就不是自己男友。而这个男人的诡异行为也让金花兴趣倍增， B1 好像在和妓女叶子密谋些什么。金花很兴奋，以为魔二代终于要对妓女下手了，可等了很久，那个妓女却还是活得好好的。她好想知道 B1 到底在做些什么，于是她想到了自己的生父白灵。她以虐待儿童为要挟，让他接触叶子打听内幕，什么为女儿报仇雪恨，什么调查捣毁犯罪组织，不过是金花提前编好的剧本罢了。可正是由于白灵传回的消息，让他彻底明白 B1 根本不想杀人。他好失望，于是他决定报复 B1， 亲手创造一个恶魔。在 B1 和白灵抢劫运钞车后，他救下了被左井抓住的叶子，他把叶子囚禁在这间破屋，让白灵动手虐杀了叶子。而白灵在做完这一切后，受不了良心的谴责自尽而亡。彼はあなたのものじゃない。これから多くの人を殺して、誰かの王子様になるの。金花掏出手帕，捡起叶子被割下的耳朵，这就是他送给 B1 的见面礼，而另一只则由他珍藏。不过把这一切告诉婴儿，其实还有更重要的原因，那就是创造杀人魔的最后一个步骤，杀死浦岛婴儿。原来他之所以去看心理医生，根本不是因为什么心理问题，而是在寻找治疗双重人格的方法。那方法其实很简单，就是杀掉其中一个人格。但因为婴儿和 B1 都不会杀人，所以他决定用连医生都拒绝的残忍方法，那就是把两个人格全部杀死，创造出一个完全不受控制的危险人格。今から英二君を殺すね。与此同时，娜美也意识到这件事有些蹊跷。白灵说左井杀了叶子，婴儿说有人开车接走了叶子，这互相矛盾的说法肯定有问题。他首先怀疑是白灵说了谎，因为被害人的家属怎么可能和凶手的儿子合作呢？
根据办公室的地址找到白灵家，结果真的找到婴儿口中的黑色威尔法。娜美立刻向警方说明了一切，警方也根据线索找到了铁证。不仅如此，警方还发现白灵又把老宅买了回来。诡异的举动引起了警方的怀疑，警方立刻来到这间老宅，可眼前的一幕却让他们惊掉了下巴。婴儿持刀和警方展开对峙，从他的表情不难看出，这事肯定没那么简单，但眼下唯一的办法就是先逃离现场。很快，婴儿便被列为通缉犯。看到新闻的娜美立马给婴儿挂去电话，可婴儿却一问三不知，只求他赶紧来救自己。虽然并不清楚是怎么回事，但娜美相信正直的婴儿不会杀人，可看着周围巡逻的警察，娜美实在没信心逃出去。やっぱり警察に。とっとと車出せ。这是由真实事件改编成的悬疑片，而且无时无刻都发生在我们身边。它将人性的自私刻画到极致，但奇怪的是，超过一半的女性观众竟为凶手默默流下了眼泪。而这个反转波茧抽丝般的阴谋，要从这个男孩的生日宴开始说起。一声门铃惊扰了正在庆生的孩子们，男孩以为是父亲，打开门一看，竟然是两个警察，表情阴郁的让人害怕。更没想到的是，这俩警察的话竟然毁了他的家。自此，男孩每天被孩子们孤立霸凌，大门口也贴满了诅咒的恶语，就连母亲也上吊自杀，在墙上留下了无尽的忏悔。而这一切全拜这个从火中爬出来的男人八野一真。囚禁、凌辱、分尸，整整五名女性惨遭毒手，霎时间轰动全国，案子最终以他引火自焚落下帷幕。可男孩怎么也不会相信那个和蔼可亲的父亲会是个变态杀人魔。压力如潮水般向他袭去，婴儿疯了，也由此分裂出一个新的人格，那个专门替他承担痛苦的人格 A2。 从此两个人格交替出现， A2 的使命是活着，婴儿的使命则是复仇。因为这案子的疑点实在太多了，五个死去的妓女来自同一家会馆白兔，也是八野一真工作的地方，可他为什么要杀人呢？警方却没有给出合理解释。婴儿查了整整15年，但会馆却干净的离谱，那么凶手就一定在那份名单之中。什么名单？白兔会馆的顾客名单，里面记录了太多见不得光的东西，同时也是这黑色产业的护身符。然而白兔会馆的话事人花板却和这份名单一起诡异的失踪了，一股阴谋的气息正在缓缓升起。果真在花板家一通乱翻之后，让他发现了端倪。这张照片中有五个男人，但只有长发男左井值得怀疑，因为花板失踪的时间和左井创办爱丽丝的时间完全吻合，这让他更加确定名单就在左井手中。于是他抢劫左井的运钞车制造混乱，再利用爱丽丝会馆的妓女叶子趁乱把名单偷走，婴儿顺利拿到了名单。但他怎么也没想到，一场更大的阴谋正在拉开帷幕。名单中没有任何有价值的信息，几天后还传来了叶子的死讯，又是妓女又是虐杀。婴儿只觉得自己是个白痴，因为真凶一直都在他的身边。其实他策划的抢劫案还有一个同伙，一个声称替女儿复仇的受害人家属白灵证人。お前なんだ。お前がLLなんだ。因为无论是年龄还是作案手法，凶手只能是他。忽然，一只针管扎进婴儿的脖子，也让陷入癫狂的婴儿瞬间明白自己周围已是危机四伏。这人是 A1 的女朋友金花，但准确的说是杀人魔八野一真的铁粉。只是因为婴儿不想杀人，所以就要把他杀掉。お父さんが私を救ってくれたみたいに、あなたも誰かを救ってあげて。此时任何解释都显得那么苍白。婴儿栽倒在地，静待死亡降临。然而诡异的是，他并没有死，而且醒来的时候还看到了更加诡异骇人的一幕：道貌岸然的白灵死了，设计陷害他的金花也倒在血泊之中。甚至在他陷入迷茫的时候，警察竟然也赶到了这里。毫无疑问，他被人陷害了。他从楼上一跃而下，侥幸逃生。虽然被列为在逃通缉犯，但也让婴儿明白真相已经快要浮出水面了。因为能说通的只有一个解释，那就是当时屋子里还有一个人，恐怕那人是想借刀杀人，目的就是把调查这事的人全部清除。而见过此人的只剩下雪村金花，不过看透这事的还有警花桃井。当时桃井看到婴儿的表情就瞬间懂了，此时他带了一帮警察要提审金花。虽然金花醒了，可身体条件还不能接受问话。与此同时，婴儿也得到了消息，立刻前往了医院。どうして俺を助けた？別にあなたを助けたわけじゃないし。原来在 A2 調查葉子死因的同时，也捣毁了爱丽丝会馆，苦命人娜美也得以重获自由。他只是希望能再见一次 A2， 亲口对他说一声谢谢。婴儿没有理会，他知道 A2 不可能再出现了。等到夜晚，婴儿溜进病房，在摆好监控后，把刀架在金花的脖子上。事实也证明他的推测是正确的。私たちのすぐ近くで、
生きてた。其实他一直在等婴儿，这是他的另一个阴谋，一个残忍又令人心痛的阴谋。虽然金花没说凶手是谁，但婴儿却笑着哭了出来，因为他终于确定八野一真是无辜的，而抓住凶手就只是时间问题，因为凶手不会让金花继续活着，现在只需要盯着监控就能确定凶手。然而就在这时，桃井却诡异地站在他们身后。婴儿好不甘心，但他已经无路可逃。然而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桃井放下了手中的枪，还把周围的警察都撤了出去。教えてやる。お前の父親の最後。桃井是负责当年虐杀案的警察，他也怀疑婴儿的父亲是无辜的。当年他在现场找到一块陌生血迹，这说明当时的引火自焚有可能是一场蓄意谋杀。他带着证据找到上司原度，可原度却不让他继续调查。捜査に落ち度はない。これ以上ほじくり返すと身内を敵にまず。话虽如此，桃井却从未放弃寻找真相。他找到了一条线索，一条连他都不敢相信的关键线索。原来当年警方之所以能找到八野一真，是接到了群众的举报，可这举报时间却有些问题。警方赶到现场的时间是下午四点，但其实群众举报的时间是在上午十一点。顺藤摸瓜一查，果然找到了问题。当时接待群众的警察中途换了人，可那人在六小时后才选择报告，也正因为和警方有关，桃井这才不敢轻举妄动。不过此事已经无需多言，三人心中都有了答案。もし本当に真犯人がいるとしたら、警察はお前に返しても返しきれない借りを作ったことになる。三人立刻展开行动，桃井把新发现报告给了原度，两人开着车来到了当年的案发现场，娜美则躲在暗处架好了相机，而婴儿已经在此等候多时。杀人魔就是你，原度。他们找到了当年举报的群众，得知中途换掉的警察就是他，而出警的时间晚了整整六个小时，就是原度嫁祸八野一真的作案时间，接着杀掉花板拿到顾客名单，也就不会有人知道他嫖娼杀人的犯罪事实。面对婴儿的推理，原度没有丝毫反驳的意思，还把手枪踢到婴儿脚下。証拠はあるのか。婴儿将枪口对准原度，十五年的愤怒化作一枚子弹，枪声一响，百鸟齐飞，只是倒在血泊中的是婴儿自己。所有人都被这俩黑警给骗了，他们让婴儿在枪上留下指纹，导演了一出袭警反杀的好戏。虽然娜美不明白这是为什么，但也知道现在必须得跑，然而没跑出多远就被桃井抓住。不过娜美很聪明，提前把视频上传到网络，只需要点击确认，这俩警察就全完了。见状桃井放下了手中的枪，他决定让对方死个明白。曾经他是最出色的刑警，刚进警局就破了好几个大案，可谓前途一片光明。直到他收到一封邮件，一封由杀人魔寄来的邮件彻底毁了他的人生。是的，警队中嫖娼的人其实是桃井，但也是杀人魔提前布置好的陷阱。桃井害怕极了，于是向原度的交了辞职报告，没想到原度拒绝了，说由他来想办法，可他又有什么办法呢？这时这名举报人出现了，他换掉了刚刚接待的警员，在得知八野一真的藏匿点后，先一步抓住了他，更在这里找到了备份照片。息子が俺の帰りを待ってんだよ。就算这是不是他做的，原度也没打算放过他，因为他现在只想保护桃井。原度在房子里浇满了汽油，伪造成凶手引火自焚的假象，而虐杀案的真相已不再重要。案件结束后，桃井也明白了一切，火场中的陌生血液来自原度，他接受了这份血淋淋的好意，但世上就没有不透风的墙。五年前在他突击检查爱丽丝时，花板就拿出了顾客名单威胁他，桃井明白这是必须有个了结，于是他杀了花板拿到了顾客名单。之后的佐井也威胁他，也被他一枪毙命，而调查名单的婴儿也必须死在这里。现在他已经不想和这个死人废话了，因为原度已经包抄到位，只是他没想到此时原度根本不敢开枪。不知道什么时候，一把明晃晃的小刀已经对准了桃井，这人居然是早该死去的婴儿，原来是衣服里厚厚的防弹依旧了他。俩人顿时扭打成一团，可婴儿根本不是特警的对手，眼看就要被桃井勒死。然而下一秒，桃井的手臂却缓缓松开，打斗中这把小刀已经刺入了他的身体。这场战斗胜负已分，婴儿刚要爬起来，却被桃井又拉了回去，在婴儿耳边低语了几句以后，便蹒跚着退到了桥边。这是桃井十几年来唯一一次发自真心的笑容，往事如流水般浮现在他的脑中，这个秘密终于不会再有人知道。桃井纵身一跃，随着河水流向了大海。原度无力地瘫坐在地，他像是明白了什么，掏出手枪，随着桃井一并去。正是桃井最后的笑容，也让原度彻底明白，
把他留在警队是个多么错误的决定。因为自己的私心，让这个女人做了15年噩梦。早在15年前，袁度就无法自拔地爱上了陶景，明知他们永远都不可能在一起，也甘心为陶景搭上自己的人生。只是这自私的爱最终害人害己，因而呆愣在原地。现在他全都明白了，这是2023年最离谱的杀人案。只是因为姐姐嫉妒弟弟谈了恋爱，于是就把弟弟的女朋友给宰了。甚至在接受警察审讯时，他还一边啃着手指，一边回味着杀人的快感。就连警察都看不下去了，说这么点事儿至于杀人吗？女孩却噗呲一声笑了出来。私はこの瞬間をずっと待ち焦がれていたんです。警察怎么也没想到，其实女孩才是真正的受害者。小乙也曾是个优秀的孩子，一首钢琴弹得出神入化，父母也视她为掌上明珠，从不吝惜对女儿的偏爱。直到一个男孩的到来，让她变成了现在这副鬼样。这个男孩是杀人犯的儿子，父亲见他可怜就收养了他，但女儿却因此被彻底毁掉。这天小乙想告诉父母自己考了满分，父母却只顾着安慰男孩，把他晾在了一边。因为生父是个杀人犯，男孩总是被人欺负，小乙也曾试着去接受男孩，可男孩却并不像看上去这么简单。出てってこの家から出てってよ。小乙发现男孩经常半夜偷看电脑，似乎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正准备去告诉父母，却被男孩用刀拦下。言ったらどうなるか分かるよね。其实他不止一次和父母说过，只是男孩的演技实在太好，父母压根就不相信。就这样，他变成了阴暗角落里的臭虫，对男孩的恨意也与日俱增。然而在15年后，事情终于迎来了转机。这天婴儿带了女友来见养父母，竟然还热情地和自己打招呼。看着婴儿那满脸的幸福，他知道复仇的机会终于来了。弟はようやくかけがえのない存在を手に入れたんだなって。他们从家走后，小乙便悄悄跟了上去，一路尾随他们来到这间密室，然后亲手了结了金花，接着把刀放在婴儿手中，让他以为是自己杀了爱人。可小乙没想到金花竟然被抢救回来，于是他便来到了医院。即使搭上自己也无所谓，他就是要让婴儿活在痛苦之中。只是这么拙劣的杀人手法很快就被警方侦破，也让他没想到自己无意中帮了弟弟一个大忙，埋藏了15年的真相也得以水落石出。在浦岛家里，父子俩要谈点大事，婴儿为小乙的事向他道歉，亲口承认自己威胁了姐姐。然而下一秒，他却掏出小刀扎进了父的手掌。殺人ゲレルは。血腥味瞬间充斥整个房间，婴儿目眦欲裂，青筋暴起。养父却面无表情地抽出刀，问他这种情况应该用什么表情。是的，他是个没有痛觉的人，这也是他经常受伤的原因，但这怎么就能说明他是凶手呢？私がLLだっては。正因为感受不到疼痛，所以才对痛觉异常执着。其实所有人都被你误导了，那起虐杀案的重点根本不是对妓女的仇恨，而是受害者被虐杀时产生的疼痛给凶手带来的快感。婴儿甩出一摞照片，开始了自己的推理。养父是从16年前开始失去痛觉的，而虐杀案也是从那时开始。因为虐杀可以让他感受到疼痛，所以他才要杀人。但应该杀什么人呢？身份模糊的妓女是第一选择。由此养父盯上了八野一真，一个白兔会馆的小混混。他知道八野帮妓女们偷偷逃跑的事，于是便主动提供帮助。从此由八野带妓女逃出犯罪组织，而养父负责妓女们逃脱后的工作和生活。先生リンに会いましたか？ああ元気にしてたよ。仕事も始めてこっちの生活が楽しいって言ってた。そうっすか。浦島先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些可怜的女人刚刚燃起生活的希望，就被养父一个接一个的送进地狱。只要有陶景偷出来的顾客名单就可以证明。当然上面的只是推理，下面的才是证据。所有被害者的遗体都是在奇遇发现的，可养父当时却在北海道旅游，这似乎是个完美的不在场证明。可他们真的是死在奇遇了吗？婴儿曾问过养母，旅行结束后只有养母和小乙乘飞机回家，而他却以出差为由前往了奇遇。你去奇遇做了什么？恐怕是去伪造杀人现场吧。婴儿甩出一张照片，也是锤死养父最关键的证据。照片中的女人小林是虐杀案的第五名受害者，同时也是雪村金花的姐姐。她在失踪前一天给了金花一个号码，说可以帮她脱离苦海，然后她就赶往了那个号码的所在地北海道。婴儿调查过金花的行车记录，确定号码来自一间北海道的酒馆，这里是八野临时安置妓女的地方。因为酒馆的主人曾是白兔的妈妈桑。值得注意的是照片的拍摄时间，这和养父去北海道的时间完全一致，恐怕那个妈妈桑还见过你的真容吧。这也是为什么你要威胁陶景，
尽快把案子了结。而最好的替罪羊就是八爷，你让八爷躲在所谓的藏匿点，却提前在此留了一封勒索信，不管来人是陶景还是袁度，只要看到信便会确定凶手就是八爷。大事なんだ。それでこそ私の息子だ。养父虽然承认了杀人事实，但对婴儿的回答却不太满意。其实他从小就没有痛觉，而第一次虐杀的是一只猫咪，可随着时间推移，虐猫已经无法让他获得快感。确实如婴儿所说，他利用了八爷，但八爷之所以会去救人，其实也是受他鼓动，只是因为他有虐杀需求。然而很快杀人也无法给他带来快感，于是他又想到了一个办法。他将虐杀案嫁祸给八爷，编制了一个杀人魔洗涤妓女灵魂的故事，然后将其公之于世。マコトは私のシナリオ通り最後までバカ正直な男を演じきてくれた。按照他的剧本，八爷一定会家破人亡。事实也正如他所料，八爷家再也没有一个正常人。他在得知婴儿有精神病后，便兴奋地将他收养，因为婴儿越是痛苦，他就越能感受疼痛。比起亲生女儿小乙，他更爱被逼疯的男孩婴儿。而这也是剧本的大结局，那就是让充满恨意的婴儿亲手将自己杀死，由此带来最极致的快感。ぶっ殺してやれ。子弹在地板上留下了三个弹孔，而养父的脑袋却没有开花。他质问婴儿为什么不杀了他，婴儿却把手枪一扔，陷入癫狂。他比任何人都想杀了这个恶魔，也许正是因为知道了事情的真相，才让婴儿知道自己不是什么杀人魔的后代，也终于知道父亲从始至终都是一个好人，这才克制自己没有走上犯罪的道路。死去的小伙把女友告上法庭，非说女友把他给杀了，可这看似离谱的一幕却让在场的所有人深信不疑，而他的女友竟然当场认罪，还从轮椅上摔下来跪着求他原谅。这就是某瓣评分 7.5 的小众日剧《至上杀意》中的最后一个反转，虽然剧情幼稚还有些魔幻，却让3000万网友看完后一致认为这绝对是一部被低估的好剧。故事不长，我们一起看。这个男孩每天被孩子们霸凌，家门也被人贴满诅咒的恶语，母亲还在不久后上吊自杀，并留下了无尽的忏悔。其实这个叫婴儿的男孩什么都没做错，只是因为他的父亲八野一真是个杀人犯。在得知真相的那一刻，婴儿疯了，也从此分裂成两个独立的人格。主人格是专门负责报仇的婴儿，副人格则是替他承担痛苦的傀儡 A2。 虽然两个人格经常交替出现，但大多数时候他叫 A2。 为了让自己看起来像个普通人， A2 在朋友间总是扮演小丑的角色，直到一个女孩的出现照亮了他灰暗的人生。俩人的感情不断升温，金花带着 A2 见了家长，然而岳母无意中的一句感叹却让婴儿疑心乍起，金花竟然是他们收养的孩子。虽然这算不上什么大事儿，但和之前联系起来就变得十分诡异。他第一次发现金花的异样是在一家心理医院，当时他正在调查自己的另一个人格，没想到竟然在这看到了金花。金花没有理由认识那个人啊，所以他来心理医院做什么呢？带着这个疑问， A2 去了领养金花的福利院，可院长也对金花的过去一无所知，只知道他们是在金花五岁的时候从一个废弃的水泥管里捡回来的。当时他的情绪非常不稳定，所以问什么他也不说，院长半天也没说出个所以然，但是 A2 却听懂了。他找到院长口中的水泥管，毫不犹豫的就钻了进去。 A2 明白当时金花住在这里一定是得了心理疾病，可当他看清桶壁上还有字时，才发现自己一直都是个傻子。这些岁月斑驳的字迹此刻变成锋利的匕首，一把把刺进 A2 的胸膛。他拼命的奔跑奔跑奔跑，现在他只想来到金花身边。不可どうしようもないバカだ。いつも自分のことばっかりで、君の苦しみや君が無理してることに全く気づけなかった。それどころか、本当にごめん。君が僕にしてくれたように、君が過去のことで苦しんでるんだとしたら。此时的金花已经泪流满面，也决定告诉 A2 过去发生的一切。这里就是他五岁前生活的地方，喝马桶水，吃泔水饭，是父母虐待他的日常。直到婴儿的父亲引火自焚，他才得以重获自由。可这是为什么呢？金花竟然道出了一个可怕的真相，金花的姐姐是那起案件的受害者，母亲也在悲伤中结束了生命，但这却让金花有了逃跑的机会。这是他第一次获得自由，也从此变成了杀人魔最虔诚的信徒。虔诚到什么程度？连杀人魔的儿子都让他兴奋的程度。于是他才想方设法来到了 A2 身边，本来是想看看 A2 的杀人手段，却没想到 A2 就是个废柴。他也曾见过 A2 的另一个人格，可那人心里装着的却只有复仇，这也是为什么他要去找心理医生。B1 君と A 字君、二つの人格を統合する。そうやって生まれた新しい人格に。原来他早就知道治疗双重人格的方法，只是他
他想要的是个杀人狂魔。自分自身を別人格だと気づいていない場合、その事実を不用意に伝えてはならない。それは別人格の消滅を意味する。他成功了，看着已经昏死的 A2， 连金花都有些期待杀人狂魔的出现。然而 A2 却凭着最后的意识爬了起来，用尽全身力气拥抱了他。まだいるぐらいしかしてあげられない。京花ちゃんが僕に死んでほしいなら、僕は喜んで死ぬくらいしかしてあげられない。それから、なんだっけな。ああ。やっぱダメだな、僕って。最後まで。うまく、しまんないや。这就是金花杀死 A2 的过程，也是 A2 甘心自杀的过程。其实当时有个疑点，婴儿怎么也没想明白。他曾去医院向金花打听线索，却没想到金花十分配合。浦島エイジにもう一度会いたいと。金花知道他的使命是复仇，于是希望他复仇成功后便会自然消失， A2 就有可能回到这个空空如也的躯壳。だがエイジは戻ってこなかった。それは俺が復讐を果たせなかったからじゃない。死んだ人間は二度と戻ってこないからだ。浦島エイジは死んだ。殺したのはお前だ。雪村京花。金花笑了起来，他已经没有任何想说的东西。也许他今天来到这里，就是想听婴儿说出真相。这场审判伴随着金花的哭声落下帷幕，最终金花因为杀害叶子被判处终身监禁，而真正的杀人魔浦岛圭一被判处死刑。一年后，婴儿刑满释放，他站在海边远远地望着。这时，那梅走了过来，他明白 A2 已经彻底消失，但还是对着婴儿表达了感谢。然而没走两步，他却突然笑了起来，因为婴儿做了一个动作，一个 A2 专属的动作。这一刻，娜美也明白了。